可能这条木栈道已经建了有点时间了，我看这个木板很多都损坏了。丽花屿，这个亭子都做得挺美的。这个湖边啊，这种步道啊、栈道还是蛮有设计感的，就有些曲曲弯弯，但是呢，蜿蜒向前，抬着车呢，上了很多台阶，就来到这个万寿禅寺的跟前，前方天王殿。嗨，大家好，又是非常美的一天。你看啊，今天天气非常棒棒啊，天上蓝天白云，地上一片阳光。就这么一种天气啊，不出来，我觉得就亏待自己啊。所以今天我还是跟我家人开着车来到了增城，我们来转一转。这边呢是一个湖，叫丽湖啊，应该名字呢源于历城，因为增城有2个城市啊，一个就是历城，是所谓的行政生活区域啊，还有一个呢就是新塘，是工业为主的城市。现在呢，我是在历城这边啊，这边有一个丽湖公园。据说呢，围湖一圈大概需要40-50分钟吧，应该有10多公里啊。但我也没有在这边骑行过，也是看了网上有些人有这么一种说法。那我就先在这个公园转转，看看怎么能够去到湖边去环湖骑行。这里非常空旷的一个绿地公园，应该建了好久了吧。我已经看到前面的湖泊了，看看怎么能够下去啊，到那边去骑行。啊，原来这边也是有路可以下去的。中国呢，就是算是地大物博啊，每个地方呢也是人口众多，并且都有各自的历史渊源啊和文化的这种存在。在这样的这种小的城市啊，以前呢，在没有经济发展的年代啊，它就是偏于一隅，过着比较传统的生活。但是随着经济的发展，各个城市之间啊联系就越来越多。以前增城呢是一个独立的地方啊，但现在呢已经变成了广州的一个区了。那什么概念呢？就完全是跟广州连为一体了啊。好，我看这边应该是有路可以下去的。现在我面对的呢就是一片绿茫茫的绿湖。这个丽湖这边最出名的，刚刚我在路上看到牌子写的就是荔枝。增城的荔枝呢是有名的，我们来扫一遍看看这边周围的环境啊。这种环境啊，在城区里面还是比较少见的。哦，那我们就开始我们的骑行吧。
我也不知道应该怎么走才是对的啊。总之，沿着这个河岸边上的路往前骑，应该就对了。这边呢是有那种木栈道啊，但是不大方便骑行。我们现在这边还是先留恋一下。这个树是不是都是荔枝树呢？这个树的树干呢都倒伏了，整体感觉还是很美的。这一段的湖滨的栈道，特地保留了很多的这种老的树啊，看上去整体的环境真的非常之美。可能缺少的还是一些人文的气息吧，或者是以前的传说的一些故事，因为恐怕也没有什么值得保存的这种文化的记忆啊，所以就单纯的成了一片大家休闲的公园了。可能这条木栈道已经建了有点时间了，我看这个木板很多都损坏了。好，我们就从这边开始骑车。这边呢也做了一个大家休息的凉亭啊，应该这个长廊是新建的，用石头砌成的，做的还挺不错。这边呢好像有一条长堤，我们沿着这个长堤啊去走一走。这条长堤还是非常之美的。哟，这个长堤上面的桥还是可以骑上来的，叫什么鱼之桥。哦，这个景色还是很美的啊，真的有点可以媲美杭州西湖上的白堤、苏堤。当然，它全部都是新建的。你看啊，它在湖边也做了一些石造的凉亭，造型还是很美的。但我们就还是以骑行为主要目的吧。这个长堤外面就是水了，这片水域当中呢，可能到了夏天会有一些莲花吧，还有一些这个水杉树。这里又有一个丽花屿，这个亭子都做得挺美的，都全看一看。瞧瞧，这个地方是
看山看水的好地方。好，我们就不做停留了，再上第二座桥。这是什么桥？汇怀桥。这个亭子有个名字叫丽月清华，是一个长廊。现在呢，我已经离开了刚刚骑过的长堤，现在准备环湖骑行了。哇，这个地方真的到处都有一些景色，专门造了一些景啊。到了这边，我看到有一条石栈道，更清水的地方啊。这条伸向湖水里面的石栈道，它还是铺的都是石板路，所以呢，在这个上面骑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这个湖边啊，这种步道啊、栈道还是蛮有设计感的，就有些曲曲弯弯，但是呢，蜿蜒向前。边上呢有水杉，还有这种湿地里面的植物。背后呢有些矮山，就看上去非常原生态的自然环境之中呢，又有一些人文的气息啊。因为毕竟这些栈道啊、桥啊、亭子啊，都是后人设计建造的。就希望呢，大家到这边来有一种进入自然的感觉啊，还是挺不错的。我就发现这个栈道啊，可以通向很远啊。就原本应该是在右侧这个堤岸上骑行的，但现在呢，纯粹就在湖里行走啊，这骑行的感觉了。亭子上面还有很多人在那边钓鱼啊。这感觉，如果谁退休了以后，在湖边某个望湖的房子里面住着，应该是非常惬意的吧。你看啊，左前方就有很多新的房子在建，也有一些是掩隐在绿色丛中的，应该是别墅这样的房子吧。
总之真的很美。这里又有一位钓鱼的没想到这个栈道可以通到那么远吗？这里都成了一些钓鱼的人的专属的钓位了，挺有意思的，竖着很多鱼竿。嘿，这个真是没有想到，这个栈道可以做得那么的远。这个工程应该是我去过的所有公园里面最长的栈道了。它还做了一个个的路口，可以到岸上去的。到了这边呢，应该到头了，我要拐到上面去骑行了。我们再来回望一下，刚刚就是从这个隧道过来的。哇，这个浮在湖面上的这个石头栈道非常远啊，其实差不多占了一半的湖左右了吧。就这么一路过来，就能在湖中骑行的感觉欣赏到更好湖的风光。但是到了这边呢，这条栈道已经到头了我们推车上到路面上，再做另外一部分的环湖骑行。湖边呢也有很多公共的设施，诸如洗手间之类的，但剩下的呢就是完全自然的风光了。我觉得住在附近的人应该经常到这边来走走，但是我知道增城这边呢，其实可以去的地方还有很多，就像我们以前去过很多次的，那边有增城的增江十里画廊，还有个叫莲塘村的那边都有很多的休闲的地方。那这边还有何仙姑的家乡，从那边的一路就可以在山岭丛中的绿色的公路穿行，一直去到南昆山，进而去到从化。所以这边的这种自然的资源是非常的丰富的。看到湖的对岸呢，起了很多的高楼，相信这边有很多新的住宅大楼
所以相信以后这边是非常宜居的一块地方吧。有很多人都在这边钓鱼闲坐，有时间还是可以到这边来好好的欣赏休息一下。这边应该说地大人稀，所以这马路上你的车随便停。我们今天停的一个停车场没有门禁的，也就是说免费的。但是呢，我看到很多车停在那里，应该是一个安全的停车场吧。到了这边呢，就更加原生态了。虽然好像这个外面也起了一个大的建筑物，我不知道是什么建筑物，应该值得去看一看吧。我们推车上去瞧一瞧。哇，这是什么？万寿禅寺，是一个应该是新修的古寺院啊。抬着车呢，上了很多台阶，就来到这个万寿禅寺的跟前。前方天王殿，就一般到这些中国文化遗存的地方，哪怕是新修的，都应该来转一转啊，就是表达一种对中国传统文化的敬仰。你看啊，这个四周很多楼啊，建得还是很漂亮的，就有一种像那个城楼的感觉。正对着呢是大悲观音殿啊，就拜观音的地方，慈光普映。这里有很多台阶，我就不再往上去了，就到它的门前瞻仰一下。右侧这个是天王殿，应该是个主殿，也许这个里面还有大雄宝殿之类的正殿吧。既然到了呢，还是准备上几个台阶啊，到这个天王殿门前来看看。这个应该拜的是弥勒佛，非常美的一个姿态。然后跨过一个门槛，后面果然是大雄宝殿，但是呢，它写的是万代师表。万代师表不是应该拜孔子的吗？这是又上了一个大的平台啊。我的前方呢就是大雄宝殿，万德庄严，这边应该是拜如来的吧。这里是广州增城万寿寺，这边有一个碑文，2015年即日立的广东万寿禅寺碑文，那我就不念了，很长的一段。这边就是拜佛祖的地方了，这里写着大雄宝殿内禁止上香，也不能有明火。边上还有一些配套的建筑物，建得古色古香，也是法相庄严啊，还是建得不错的。那今天的主要任务不是来参观这些庙宇，
所以我就在这边留连片刻，就准备回去了。因为毕竟我的车还在下面停着呢。大家还是可以看一看啊，这个四周啊，真的有很多楼建的还是非常的气势恢宏，而且有皇家的那种气派啊。这是中国的传统文化的一种遗存，虽然新建的，但毕竟还是修旧如旧吧，保持着旧的这种款式，我觉得也是很不错的。好的，拜拜，弥勒佛。好的，我的车就在这里了，推上我的单车，再去湖边走一走。这里好像没有下坡的道，又得抬着车下去了。好，现在呢，我就离开万寿祠了，再从刚刚那条坡道下去，回到湖边去骑行。稍微耽误了一点时间啊，在一座新的寺庙稍微去瞻仰了一下。就中国人呢，内心来讲还是有佛心的，虽然也不见得每个人都要以这种更虔诚的方式去参拜啊，并且供奉香火钱，但是到这些好不容易维修或者重建的寺院门前去站一站，其实也是心中有佛的一种表现吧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围着这条湖边的骑行道再去向前看一看啊。我估计到了这边呢，大概应该骑了一半左右的路了吧，不知道是不是这样啊。感觉到了这边呢，就是开了几条路而已，其他的呢还是比较原始的状态，所以人在自然当中骑行就非常舒服啊。这条绿道通向哪里了呢？无所谓，往里面去转一转。
我的左侧里面呢，就是刚刚我去过的这个禅寺。现在我是在它的对面骑行。我们来观望一下这片建筑呢，掩隐在山林混为一体的建筑物就是万寿禅寺。好，我们继续在湖边的小路上骑行。这条路呢，看来已经修了很多年了，有点坑坑洼洼的感觉了。转到这边呢，好像又有这种在湖中的石头的栈道了，应该跟我刚刚在这边骑过的不是一条道吧？看来我刚刚拐进来是对的，否则就错过了这段栈道了。这边好看还是好看的。刚刚呢，应该是从对面开始骑行的，到了这边呢，我就觉得应该有了一半的路程已经骑完了。这些你看，这种凉亭啊，还有一些设计感啊，还蛮时尚的。这边很多的山里乡亲在这边休闲啊，还在这边打牌呢。这边有丽湖公园这几个字啊，这个地方应该是一个算是入口。还不错啊，还是有一些周边的居民到这边来休闲的，就感觉还是非常闲适的状态。
我忘了把我的码表装上了，所以我也不知道确切骑了多久。但我听介绍啊，大概有12公里回圈这样子，所以我大概相信已经骑了2/3左右了吧。我们回到刚刚的起点，就完成环湖一周了。前面有一座桥啊，我看看这个桥下有没有一个门洞呢？貌似并没有，所以必须要推车借道行了。对面的这大马路了，这我看到有一个广东省国家级示范高中，应该是不错的一个高中吧。好，现在准备上桥过河。桥下呢是丽湖街宪法主题公园，这个一般都是必须要建的这种主题公园。这边搞了一家木林庄酒店啊，这个木林庄酒店呢是非常低调发展的一个酒店集团。看来还没有建成，只是基本上有样子了。这边又是一座桥啊，但是我想着我就不上桥了，直接在湖边走走看。哟，这啥意思？已经到了外面了吗？湖光云影，这是一个景点，还有些太湖石在这边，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多的风景可看。一不小心呢，我已经来到了湖的外围马路边上了。算了，我就从这边骑骑看。这里湖边又有一条步行还是骑行的道，这次拐到里面来。这去了哪里呢？这是到了一条江这里了吗？那我应该还是要走桥上才可以过去吧。果然啊，我是要通过前方这桥过去才对啊。但是没关系啊，我就在这边推着车上这个土坡。其实马路对面呢就是中江了，但我不知道怎么才能过到对面去。我还是先骑回我停车地方吧。
就这一段还是非常美的一段湖畔的骑行道啊。虽然我现在已经骑到了马路上，前面应该就可以拐回我刚刚停车的停车场了。就这个历城公园啊，或者是丽湖环湖的这个绿道啊，这是我第一次正式来这边骑行。我觉得跟我感觉的差不多，还是给人带来很多的愉悦，并且呢，它有10多公里长的距离，应该骑行1圈呢，也能起到锻炼身体的作用。所以趁着好天气呢，我们就是会在网上有时候找一找，或者听别人说哪个地方呢是可以骑行的，或者某些地方呢，我们以前虽然到过，但是又过了一些年，可能发生了一些变化，也使得我们很想去看看这个当前的景象是如何。今天就是抱着这样的心情，专程开车1个多小时，从番禺来到了增城，我觉得还是挺有意义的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又回到了湖边来了。这里面应该是可以通到我刚刚出发地方的吧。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左侧这边呢，应该是一片湿地啊，那我就不进去了。到处都有这样的湿地的。这个地方专门做了一些砖呢，有台阶啊，不让你这边好好的骑过去。我已经看到右侧停车场，就是我刚刚停车的地方了。好，我们最后这边观望一下就撤了。你看啊，这种景象还是很美的。大家在这种栈道上啊，自娱自乐，自己带了很多吃的东西，3、5亲友的聚会，同时吹拉弹唱，
我觉得中国人现在活得越来越开放了，这是一件好事。那好吧，那我们今天在丽湖公园的环湖骑行就到此结束了，谢谢大家的观赏，谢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改日出行再见吧，拜拜。